好，各位好，我是小新。那么苹果的 AirPods Max 呢，开售已经有一段时间了，可惜啊，到现在货源还是非常的紧张啊。那么 AirPods Max 呢，这次开售以后呢，预定的策略有点不太好理解。刚开始显示的发货时间呢，至少都是4到5周啊，那有的颜色甚至要等到10到12周。但是呢，如果说你选择刻字的话呢，发货时间竟然就变成了9个工作日。所以好多网友说可以选择刻一个点啊，这样既不影响外观，又能提早发货啊，真的是太聪明了。不过呢，现在呢这一招已经没有用了。目前官网刻字和不刻字发货的时间呢是一样的啊，至少都要等到7到8周起啊。不知道第一批预订的朋友呢现在有没有收到货呀？那么到手以后呢感觉如何啊？可以在评论区呢分享一下你们的感受。那我最近呢也是陆陆续续用了一段时间，那么今天呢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使用感受。好，那外观呢就不用多说了，相信大家都已经看了很多的照片了或者说都去了线下店去体验过了。但是呢不得不说 AirPods Max 的用料呢确实是非常的扎实这也导致整个耳机的重量呢达到了384克虽然这个特殊的头梁设计能够减轻佩戴时候的重量感，但如果说你要长时间佩戴的话呢，还是会有明显的这个分量感的。那么耳机外侧呢非常的简洁，没有任何的 logo 之前也有网友把一些苹果的其他的贴纸贴到这个耳机上去也是一个有趣的玩法。那耳机的耳罩呢是通过磁吸的方式来连接，苹果还是非常喜欢用磁吸来展现这个高端的品质感的，可以很方便的拆卸来清洗或者说更换其他的颜色的耳罩。那这一套耳罩呢也是不便宜的，但目前呢好像还没有单独售卖的一个选项的。但其实不仅是耳罩可以拆卸，头梁部分呢也是能够拆卸的，那么用卡针顶住耳机内的小孔就可以拆卸这个头梁的部分了。那么头梁两侧呢还有金属的触点用来连接两侧的耳机，所以说从这个逻辑来看呢，这个头梁也是能够更换的如果说太脏无法清理干净，或者说被家里嘴欠的小猫给咬坏了，那更换一个头梁就可以了。但是呢目前苹果也没有公布这个头梁的具体的售价以及它是否能够单独购买，所以呢大家回到家以后呢还是把耳机好好藏起来，别让小猫当作玩具给叼跑了。那么 AirPods Max 内置了苹果自研的这个 H1 芯片，在配对的时候呢和之前 W1 芯片一样是方便的靠近手机之后呢就会弹出这个配对的窗口。那其实呢我是从 AirPods Pro 开始呢才使用苹果的耳机产品的，不是因为有了降噪功能，而是因为我终于可以正常佩戴使用了。可能是我的耳甲腔呢比较大，耳塞式的耳机呢戴上去只要一扭头它就掉只有这个入耳式的耳机呢才能正常的来佩戴使用。所以当 AirPods Pro 发布之后呢我就毫不犹豫买了一个，当时呢还刻了字，等了1个月才发货。所以你看之前刻字要等了更久，不刻字的话就会很快发货，这一次不知道为什么刻字发货会更快一点。所以在 AirPods Max 发布之前呢我使用次数最多的耳机呢就是 AirPods Pro 了。那么 AirPods Max 和 AirPods Pro 一样的都属于降噪耳机只不过呢这个 Max 是头戴式的可以把整个耳廓呢都给包起来，所以从结构上来说呢它存在一些先天的优势。那么另外苹果还给这个 AirPods Max 配备了8个用于主动降噪的麦克风，所以呢降噪效果呢会更好一些。好，那除了这些之外呢 AirPods Max 本身作为一个头戴式的耳机配备了苹果自己研发的40毫米动圈单元。那么音质呢每个人的感觉和理解呢都会不一样，所以说我作为一个木耳就不跟大家过多的去形容这个音质的效果了。那大家实在想感受一下的话呢可以到苹果线下店呢亲自试戴来试听体验一下。那么另外在声音上苹果还有一个特殊的功能，那就是空间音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感受过，那么实不相瞒，我在第一次戴 AirPods Pro 用到这个功能的时候呢我连续发出了好几声感叹。只用一对双声道的耳机呢就能模拟出一个声场的环境，并且呢是以手机正前方的为一个中心点散发出类似于杜比世界的那种环绕声音的效果，非常的震撼。而在 AirPods Max 上呢因为它的振幅单元较大，而且呢是因为头戴式的结构的原因呢把两个耳朵完全给包起来了，那么声音原本的立体感呢就会更强一些。所以说开启空间音频之后呢我感觉它并不如 AirPods Pro 那么明显只是在转动
头部的时候呢，依然能够清晰地感知到这个声场的变化，保证了空间音频的该有的这个效果。那目前呢，腾讯视频和爱奇艺呢部分的节目源都已经支持了一个空间音频。那么腾讯视频呢需要开通会员，然后呢选择真彩视听即可体验到。那么爱奇艺客户端当中呢，搜索空间音频这几个关键字，顶部推荐的几个电影呢，打开杜比音效之后，哎也能体验到啊，没有分辨率的限制啊，只要开启这个杜比音效 720p 的视频也是能够体验到的。但是呢，也并非所有的视频打开杜比音效都行啊，需要这个片源支持多声道才可以。那么比较纳闷的是呢，最新的电影呢，比如说《沐浴之王》还有《除暴》，那腾讯视频可以正常开启，爱奇艺呢打开杜比音效也是没有效果的。按理说这么新的电影不应该没有多声道对吧？所以说这两个电影有点奇怪，大家可以多换几个电影来体验一体验，来感受一下。那么 AirPods Max 和 AirPods Pro 相比呢，两者存在完全不同的一个使用场景呢。Max 相比 Pro 呢，降噪功能会更强一些，那么音质呢也会更好一些，更适合隔绝大量的这个噪音。那么 AirPods Pro 呢更加小巧，携带更加方便，适合喜欢轻装出行的一些朋友啊。所以说大家会如何选择这两个耳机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一下。那么最后呢，关于续航啊，官方的数据是20个小时，在我这段时间使用的过程中呢，并没有这个连续使用20小时这么长啊，断断续续的使用下来，感觉它的续航水平呢，比官方的数据呢只多不少。如果说你需要搭乘10几个小时的这个长途飞机的话呢，这个耳机的续航也是完全不用担心的。当然了，目前疫情呢还是比较严重的，想要再次搭乘国际的航班呢，不知道还要等多久啊。那么希望疫情能够尽快的过去，让我们能回到之前正常的生活节奏。好了，以上呢就是关于 AirPods Max 的一些分享。那么各位还有什么其他的看法呢？也欢迎留言区呢跟我们讨论一下，跟我们分享一下。那么同时也欢迎大家转发、评论、点赞，这都是对我们内容创作者来说最大的帮助了。好，感谢各位，我是小新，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